咳嗽一症，病因多端，外感内伤均可导致。按八纲而论，由表里寒热虚实之分，以脏腑而言，五脏六腑皆令人非独肺也。素问何论？医学三字经咳嗽亦云：肺为气之主，诸气上逆于肺，则呛而咳。是咳嗽不止于肺，而亦不离乎肺也。是以咳嗽并非小养，虚治不妥，可缠绵不愈，甚则养成大病。今天为大家带来已故名医赵金朵的治咳七法，一起了解一下治咳嗽七法。咳嗽的临症辨治，务求思路要宽，方法宜广，用药须活，但又要切中要害。于咳嗽常用宣、清、润、降、和、补四七法，资分数如下：一、宣法，适用于表邪未解、肺湿宣和的咳嗽。此类咳嗽有两种情况：一是风寒数表，肺湿宣发，表现为咳嗽声重，鼻流清气，声恶风寒，周身酸懒，无汗，舌淡苔白，脉浮有力，治宜辛温宣肺。成方可用3奥汤，主要常用药物有麻黄、紫苏芥、荆芥碎等。二是风热数表，肺湿宣和，表现为咳嗽声重，鼻塞咽干，干咳或有少量黏痰，身有微热，无汗或有微汗，脉浮数，舌质变红，苔薄白，治宜辛凉宣肺。成方可用桑菊叶变通，常用药物有竹叶、桑叶、薄荷、胆豆豉等。二清法，适用于素有内热熏蒸于肺，或表邪入里患热的咳嗽。临床主要表现为咳嗽痰色黄而粘稠，或痰带腥味且不易捞出，常伴有口干舌燥、欲裂冷饮等症状。治理清凉之剂，可用泻白散变通，常用药物有枇杷叶、黄芩、知母、竹茹等。清凉药物不宜过量，中病即可。因肺胃焦脏，苦寒太过则以化燥伤津，但当病重之时，药量太轻，犹如被水车薪，无济于事。这就要权衡病情轻重，合理的选用药物，使之恰到好处，无太过于不及之弊。三、润法，适用于燥邪伤肺的咳嗽，临床主要表现为干咳无痰，或有少量黄黏痰和痰中常带血丝，口干欲饮，手心干燥而觉热，舌苔烧而无津，脉细数，多因内热久积化燥伤其肺阴，或因在高温条件下工作，汗多饮少，好伤肺阴，酿成燥咳。治宜润肺清燥，可用清燥救肺汤或桑杏汤变通。常用药物有千冬、麦冬、沙参、贝母、梨皮等。以上是指温燥而言，还有凉燥咳嗽症，要从病因、季节上辨识，不多赘言。治燥咳，不要只着眼于有无痰或痰量多少，要从四诊全面分析，才能做出正确的诊断。于曾治一老年妇女患咳嗽数日，吐大量白色黏痰，唇干舌红，舌上无津，脉细数无力，余诊为燥咳，以桑杏汤加味，服3剂而愈。四、降法，适用于肺气郁闭的咳嗽，主要临床表现为咳嗽胸闷，气促痰多，两胁胀痛，煞太息，都因气郁上逆，肺湿速降所致。成方可用苏子降气汤，常用药物有紫苏子、杏仁、瓜蒌皮、莱菔子、沉香、渚壳等。必须注意，运用降气药物不可太过，否则易伤正气。五、咳法，适用于因为不和或少阳气郁引起的咳嗽。因为不和者，主要临床表现为咳嗽上气，汗出恶风，胸闷气短，舌质淡，苔薄白，脉浮软，多因风邪伤胃所致。成方可用桂枝加厚普杏子汤。少阳气郁者，主要临床表现为咳嗽胸闷，两胁胀痛，寒热往来，口苦咽干，苔薄白，舌颠红，脉弦小数，多因少量转数时令，气逆犯肺所致。可用小柴胡汤加杏仁、桔梗、枳壳等。曾治一男性老人，素有喘疾，竟患感冒，咳喘并作，汗出恶风，胸闷，难以平卧，脉渐浮缓，舌质淡，苔薄白。蜜桂枝加厚普杏子汤加葛根9克，服3剂逐症缓解。又治一壮年女性，
患咳喘10余年，用定喘汤、六君子汤、得气丸等均效不显，余用小柴胡汤和橘子姜汤服3剂，症状大有改善。咳喘通过和解少阳转输气即可得以平息。看来少阳转输对人体所起的作用值得进一步研究。6. 补法适用于虚嗽、劳嗽。虚嗽有肺虚、脾虚、肾虚之别，则有补肺、补脾、补肾之意。1. 补肺，此法适用于肺虚咳嗽。肺气虚者，多因素体阳虚损伤肺气所致，主要临床表现为咳嗽声低、气短乏力、自汗、畏寒怕冷，可用保元汤变通。肺阴虚者，多因素有内热、喜事先燥食物，好伤肺阴，或房事无度，好因伤津所致，主要临床表现为干咳少痰、骨蒸盗汗、恶心烦热，可用沙参麦冬汤、百合固金汤或秦椒茯苓王随症投之。2. 补脾，此法适用于脾虚咳嗽，多由脾气虚弱，或因饮食不节、痰浊内生，或因久泻伤脾而使土不能生津、肺湿速降所致，主要临床表现为咳嗽气短、腹胀内差、痰多清洗，可用六君子汤变通。3. 补肾，此法适用于肾虚咳嗽，多因肾阳不足、肾不纳气、水湿上犯所致，主要临床表现为咳湿遗密、痰多清稀、呼吸困难、不能平卧、腰膝酸软，亦常见肾阴不足症，可随症选用肾气丸、纳气汤、金水六君煎。7. 涩法适用于久虚瘀脱之咳嗽，多因久嗽伤肺、肺气失联所致，主要临床表现为咳嗽时大汗出、起不节序、遗腻便稀、面色败、精疲乏力。成方可用独参汤、参附汤、喝子散加五味子等。运用气法的关键是要有准确的辩证，辩证准确，论治才能恰当。辩证时，既要注意到主症，又要注意到兼加症，既要注意到肺脏疾患，又要注意到其他脏腑的病变。论治时，既要善于运用常法，又要注意运用变法；既要抓住一法的恰当运用，又要善于根据症情的复杂性而配合运用2法或3法。选用方剂时，既要有主方，又要善于变通，灵活运用，这样才能取得较好的疗效。好书推荐：赵金朵临床经验集。本书主要由赵老平素的讲稿、讲授记录、会诊记录和临床病例整理而成，并经赵老亲自一一审定，力求实事求是的反映赵老的学术风貌。这次再版加入一些新的内容，包括赵老生前为公之于众的验案一话，文前补上赵老生前临床带教、参加教材编写会与其他名老中医学术探讨等珍贵的老照片，购书详情下方。本文部分内容选自赵金朵临床经验集，中国中医药出版社出版，赵金朵著见会整理，最终解释权归原作者所有，请勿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